琴仍在欣賞窗外細雨絲，從來未理鍵盤有淚意。鋼琴是不知當天你像我那般喜歡這調子。微雨裏琴聲中憑淚珠打字，人已去流空空流淚已沒有意思。哎，帥哥，你過來呀，我讓你了。我靠，小姐姐，我剛剛在看你那個靠邊停車，可厲害了。這技術可以吧？可以，非常的不錯。但是你看路是雖然窄了點，你把旁邊收起來，我用單邊橋從這裡開過來，你幫我看着啊。啊，好，好，非常感謝了啊。幾多劫難再闖幾個關，信你共我。